像最近的所有道亲好朋友早安快乐，这段时间是咱昨天必胜宫人所提供的节目，在收音机下调频广播网89.3做了播出。有需要服务唔免客气，昨天必胜宫的服务电话5916045，我关心的道亲咱家空五感恩，早安快乐，平安健康啦吼。也一对舞蹈，今晚来听《母牛》。来，母娘，咱的二楼吼，五秒坐会。今嘛12啊吼，13、14吼，啊都是爱甲咱的水官大帝接收吼，啊18。好，就是跟我们的宇宙之母宇宙之庙无极虚空地庙大主尊来接受了吼，啊，所以说母娘就是我们心目中最尊敬的母娘。那讲母娘呢，吼，伊有一挂灵啊囝，吼，也要接这个门啦吼。像咱今嘛天，吼，咱讲天地动荡不安啦吼，动荡不安。伊人咧地动啊，吼吼，
嘛是真大个啦吼。啊，过来就是讲有真济吼，即、这个火吼，嘛是安尼，台湾嘛是安尼，遐烧遐烧，那烧个寸草不留的嘛真济啦，别个国家。即马过来就是讲变种的吼，即、这个新冠肺炎也是蛮严重的吼，即、这个外国西洋国家。也是足严重了吼，那中国大量呢吼，哎，嘛是真严重呢吼，哎，所以讲台湾呢吼，即马有十天的零确诊，哦，真正是让人感觉足安慰的了吼，这十天的零确诊呢吼，会让我们怎么样？让我们有一点心安然后啊，台湾安尼吼，应该结束过啊，我跟你讲吼，也是同款吼，爱保持。哦，戴口罩的习惯，然后呢，吼啊，马来西亚收敛一下，吼啊，咱讲天佑台湾，世界和平。哦，咱这个哦元旦迄一天，然后啊，咱就是赶快休园啦，吼，咱有开这个基安。哦，咱讲天佑台湾，哦，甲世界和平。哦，这个呢，这个工课咱有开盘，咱一定要有完盘。那原本咱就看咧元旦咧刚多礼拜六啦吼，啊那做莲花就是做寿星莲花吼，甲咱报告一下呢。来静怡呢吼，接这篇我觉得很不错。伊讲天地化开山河动，五行不凋天地变，风光水火纷纷乱呐，自然不凋扰民生。民心不安，世局动；脚步杂稳，心不慌。乾盘开转，坤应化；强盛应化，局来转；念力转化，万推风；强势因缘，道来圆；心念强持，愿道力；大开心门，定心明。哦，这呢吼，咱讲讲天地。天地已经是要划开的嘛，有天有地就一定要化开嘛。但是山河为什么会动？哦，山河大地啦吼，啊，搁火山爆发有诶无诶？吼，啊，南极、北极吼，南北极吼，这冰山直直样。吼，咱讲五行就是不凋，天地就会变化。所以咱即马咧讲人呢吼，风光吼，来到即马这个时阵呐。吼、哦，咱看到这个水火攻防乱纷纷的时代啊，吼、哦，民心一定不安嘛，世局都一定会震动啊，吼、哦，脚步爱翘在啦，心唔通放狂啊，吼、哦，所以家己讲，乾盘开转坤应化，这就叫乾坤来共同来转盘啦吼，就是咱迄、那个吼、哦，咱讲国历的吼、哦、元月一号元旦一张，咱就是乾坤。互相来转盘，乾做坤，坤做乾，乾坤吼，乾盘开转，坤应化，强盛应化，局来转啊。这个局还是要慢转推风啦吼，念力转化会当慢推风吼，强势因缘都爱来修缘呀，吼都爱来修缘，心念强持愿道力，大开心门定心明，吼这是。真好的代志，那咱梅香呢？金刚呢？有甲咱讲到这个吼，道家思想为什么会有柔弱不争的生存之道？吼，因为道家的思想中的柔弱不争为道教修养、自我、处世生活的教义。这梅香有讲过，柔即性刚，柔即性强。人生吼，咱人呢，这个柔弱。其实也爱坚强的道理，因为道以柔弱为勇，吼、哦、道教呢，所有的这个道种，然后拢爱学习，吼、哦、学习，先啊讲以柔弱的教义，吼、哦、思想的规范，甲修持咱家己是非必须爱必要，先啊讲是非必须爱必要，因为吼、哦，咱讲柔弱不争的教义，是来自于老子的这个《道德经》嘛，吼、哦。从柔弱内涵是生命存在延续的精神啊，既然是生命延续的精神实质，自然界的各种生物，因为有生命才能表现各种不同的柔性嘛。哦，反而啦，咱今麦咧讲柔性，生命嘛是吼、
爱有这个柔性，哦，修道的人呢，嘛是爱维护护心，哦，有这个护心的柔性，哦，平和安静，以和欲之气，持用心神呐，哦，这呢有讲过，所以没想来简单个带过，但是呢，吼，道教不争的教义，吼，就是咧跟咱讲，为什么是不争？即天地万物的运行和人的行为都是顺乎自然，而不能强求，这叫做不争。袂使争，袂使强求，吼、哦。啊，咱要通过这个水的论说，对这个不争的这个思想做了深刻的阐明，就是咧跟咱讲，水源就源啦，无私灌溉万物，随风就风，随缘就缘，吼、哦，无私灌溉万物，供人吼、哦、来利用，吼、哦，这就是咧讲到人呢，来到这个世间要自身完美，吼、哦，修道嘛是爱敢那水同款，以柔弱不争的尊者，为身自相，完身自我。所以讲，在漫长的道教历史上面，然后，自咱天师天师祖啊，吼，张道陵入教到今啊。不精的这个教义就成了道教信徒所倡导的、哦、尊奉的，并把、哦、不精作为自身修道的重要修行准则。看来这个历史啦、哦、道教、哦、可以说是很深的、哦、不要骗世，咱有人说我骗世间、哦、来去来去来山到底修行，不是呢，要骗世间的名利，不是叫你去问啦，问在青山、哦、他不是叫你去云，而是修行之在道法自然呢、啊、吼，咱吼因为不争的道义吼教义来对修行之人身上，实际上你要了解吼，咱这样讲，人呢无做这个名利荣华，你哪会当知足？你就会知足，你就会挂欲吼啊！这人就是安尼啊，吼你哪有法度见性自我、完善自我，因为咱就获得一个长生久世的境界，哦，啊，人呢？如果讲自然甲无为，道教教义拢安尼咧，甲咱讲行为，吼、哦，家己爱去检点，咱要我都做甲自然合一，得道成仙，哦，你都讲较紧啦，做较恶啦，吼、哦，修道的人只要忘掉外物和自身啦，其心都可无挂碍，哦，这心若自然就无挂碍啦，吼、哦，啊，咱。有时啦，吼，有时咱听讲，人一世人啦，吼，不求别项啦，只求世人好，吼。人讲身体爱好，三顿爱饱，无烦恼，平安就好，吼。这事实的代志，吼。咱今日呢来到这个世间啦，咱讲自然元素，吼，就是伫咧这循环的这个世界内底，自然的元素，它会循环这个生生不息的世界来对、哦啊、生生不息的世界来对，会风调雨顺吗？会 啊， 啊，但是要风调雨顺，每天大家也在愿望、哦、都期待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心之所求啦，但是要用愿来行，不爱啊，要用我们的愿来行啊，不用我们的愿来行事、哦、要怎世世相合万物的行生、哦，咱定来讲，草木青青花正艳呢，山水秀丽无限水呢，咱拢知影山水秀丽无限美啊。但是人心的思维正，吼、哦、有没有正？你心在我都动在这里吼、哦、啊，咱讲大自然的世界，行为吼、哦，咱讲准，要安怎行为啦？吼、哦，准提护为榜，就讲教化人心何为贵，用心传达圣理。胜利这个意吼，咱自然呢吼，都有法度去显示咱家己啦吼。所以有时阵呢吼，每双也是希望讲，咱不管讲咱的道家吼，啊，你甲咱讲的吼，咱自然必生宫呢吼，伫这壬寅年基安礼道吼，开始登记到今嘛，今已经超过500外吼，500外吼，啊，所以讲神仙大德吼。咱也要共同参与吼，安防礼道积福，消灾保平安。吼、哦，礼道积福就是消灾保平安嘛吼。伫、哦、这个礼道内底，咱讲南道，南道圣君延寿真经内底就记载啊。南道北道脱魂，吼、哦，咱讲助劈魂既受炼啦，吼、哦，咱就转轻成人。所以北道圣君束缚真经内底记载讲，有恢复自身的功能啦。有消灾度厄
功能，吼、哦、啊，所以人讲基安礼道就是道教的调经拜道，嘛就是咧讲俗称叫做拜道。道教独有一种为人消灾解厄、祈福延寿、吼、哦、积极保泰、吼、哦、养灾祛病，诶，这个发挥科技就是基安礼道。所以俗语咧讲讲佛无拜道，道无放严口。吼、哦，咱讲其他的宗教呢，伊嘛无这拜道的科技，但是拜道起源足早的吼、哦，就是咱讲汉朝张道陵天书相传啦吼，吼、哦，咱讲道祖甲星玉局传这个天书呢，有这个天区新人之光会主宰，吼、哦、啊，所以讲吼礼道，吼、哦，咱三国孔明伊家己嘛会晓啊。三国孔明呢，吼，伊家己知影伊个本名姓吼无啥好啊，吼，啊，所以伊就安怎，伊就去甲安七青刀，哪知影去雷闲去弄刀七青钉，然后弄刀七青钉。所以咱讲吼，孔明伊嘛也养青，吼，道教认为人之生死魂魄来源拢归属在道啦，吼，所以咱人啊死，吼，讲爱旁道爱旁道，吼，人死了后归属在北道。咱人呢，可有一个生存北道？道就是咱人的本命元神。参加拜道有啥物好处？就是咧拜雕拜咱家己的元神本命星啦吼，使咱的元神光彩，会当祛灾、祈福、祈求平安。拜道是一种极为神圣的，又个玄奥又个玄妙的仪式啦吼。所以慈天必生讲的基安礼道发挥，每年的恭庆的期间来举行啦吼。啊、本宫呢，自这世以来，秉持着王母娘娘、天上圣庙、慈悲大士的精神，为救度咱众生，扬世960之灾啦，三灾八难，九怀五厄啦吼，啊，就讲九怀五厄、六厄种种，这些拢是啥？扬灾度厄，庇佑万民平安，祈福无疆。吼、哦，特颁吼，至由骊山老庙传译先天大法。在咱这个本宫无极道场呢，吼、哦、设立着咱这个道场，吼、哦、每道的妙用，吼、哦、真正是，吼、哦、咱讲不一样的啦，吼、哦、你要事业道就事业道，生理道就生理道，还是你要加运道就加运道，无同款的，吼属性无同款的这个，吼、哦、咱讲拜道，咱讲人道的功用，吼、哦、你道人人安得起啦，吼、哦、但是呢，咱爱用心啦，吼、哦、遵照母娘。吼、哦，遵照母娘吼、哦、所讲的，咱安的是年道，吼、哦，咱十一月初二下灯了后，十一月十九，搁再搁开壬寅年虎年的灯，吼、哦，啊对，延续到明年，吼、哦，才有下道，所以讲一年啦，吼、哦，每一个礼拜的日，吼、哦，就是发挥期间，因可上京祈福，必有家门得吉，事业进运以外。吼、哦，啊，咱安防年到的登记资料，你若拢登记好，吼、哦，加咱就甲恁加防这个文昌笔啦，吼、哦，啊，过来就讲闹直冲太岁，犯太岁，吼、哦，咱拢会甲恁安太岁光明灯啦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咱若要登记，公司行好也好，也是讲咱农历出生年月日，吼、哦，啊，咱要甲一家大小来安这个年到，吼、哦，今麦呢，今麦已经拜到500几啊，吼、哦。啊、所以数量嘛有限，然后所以直接甲恁报告一下吼，还未徛到，还未拜到的，来赶紧报名哦。今麦来吼，感恩啦吼，感恩咱的道亲啦吼，啊，对咱的节目的支持甲爱护啦吼，每双也感恩。咱定吼讲，人袂使有压力啦吼，人若有压力吼，咱讲压力，钱财嘛，互咱压力，身体嘛，互咱压力，家运嘛，互咱压力，事业嘛，互咱压力，做袂顺的，就是压力嘛。
做不顺就是压力，那也压力，那也压力，我们压力太大了的时候呢，不妨听喜节善念的节目，我常这样说的，我晚上很多人睡的，就不爱睡啦，吃爱睡也不爱睡，就点喜节善念下去听，我们家里面如果有孩子，你就叫他说，为网路吹，吹喜节善念，洪正文师兄的大宇师兄，你给点给订阅，给我们的老爸老母听，晚上如果你不爱睡，眼睛金金，都看，都在上影跳的时候，喜节善念就给他记下来，安尼啊，就拢罔听。咱的灵也阁有吸收一挂神智性呢。啊，咱灵若未安静，就叫做压力。压力症候群呢，你就是要让它放松，让咱的灵性放松。你讲啊，老的敢要灵性，当然嘛有灵性。咱人都有灵魂啊，他会就无灵性。吼、哦，所以讲人绝对有灵性。灵伊爱安静，你互伊听这道曲啦、音乐啦，也是讲听人讲道，因为呢。伊这个灵的安定，这个老大人呢，伊自然呢暗时会较好困眠，哦，所以有人讲，食爱困了，食两粒才会困呢，即嘛免啦，即嘛听咩声啊？即无，伊讲第一段听，第二段就先困呢，吼，这就是讲安神定魄，好诶，就是咧讲好诶资讯，互你听，你会感觉讲，诶，我很放心呢，吼，所以讲世间常咧讲啊，看透啦，放下啦，上未晓。哦、看透放下，压力就小了，大家也知道啊。但是钱财不是上重要，是身体较尊贵啦。我常咧讲的吼，那如果用钱会当买生命，那是用钱会当买这口气哦，食饱死都未死啊啦。吼、哦，伊就好牙噶吼，富可敌国啊。伊个钱吼、哦，比烧腊卡卡济啊。喏、哦，啊，这都唔是安呢。哦，人若甲做过头的，哦，有可能就伤害到你的肉体。所以身体比钱较珍贵，用钱买袂到迄口气啦，用钱买袂到你的身体健康啦。哦，身体上尊贵的，哦，珍爱你自己。哦，但是咱拢敢那也讲苦劝，哎呦，爱放下啦，看开啦，心胸较会宽阔啦，吼、哦，看懂人心难测，明白敷衍虚伪。受得起大风大浪，放得下大悲大喜，吼、哦、啊，哭哭到要死，啊欢喜欢喜嘛，无一时啊惊，吼、哦。咱人个伤心拢伤心归死人诶，但是呐欢喜诶时阵拢笑一个，啊欢喜一个，吼、哦、去人遐感受着，就去互请欢喜一个安尼，啊等下又搁忧郁搁找倒等下，迄、那个欢喜搁甲放掉呀，吼、哦，迄、那个感觉很快乐。吼、哦，迄、那个欢喜，甲放掉去啊！啊，又搁甲忧郁搁找倒转啊，又搁甲烦恼搁找倒转啊，又搁甲以前的代志搁找倒转啊，想啊！啊，你甲想，你一世人敢有放下？一世人无放下，啊，你人讲放下，会放下就好下呀，放下而已嘛。但是知道，吼、哦，活着是幸福，再多的钱财、富贵、名利、身份，都变得微不足道。哦，啊！但是咱拢知咧，深山哪来西啦？知啊，都拢知啦，啊，都无一个做会到。吼、哦，啊，咱人吼、哦、来到世间，上好莫甲人勾心斗角。吼、哦，咱甲人勾心斗角嘛，无啥物意义啦。吼、哦，你拼赢啦，有一天咱嘛是会转去啦。人工路头路尾小赌吼，啊，你看到我，我看到你啊。啊，你讲当时也小赌，啊，你未死啊、哦？看上达成死啊？吼、哦，啊，反正往红砖路上就讲啊，你也来啊，吼、哦。对不？啊，伊两个时阵冤家吼，路头下啦。啊，你讲啊，较早咱两个足够冤足够定的吼。啊，你欺负我真忝哦。啊，即马你死啊！啊，我想我要甲你欺负。我讲安尼因果永远拢袂断啦，都爱不断较快咧。啊，以前叫做过去生的代志啊，今生我甲你回死咧求忏悔。安尼咱就到这一笔勾销就好啊，唔通搁再搁延续迄个因果搁累啊。哎，唔知叫做看透，唔过叫做真正的放下。不要为很渺小、很渺小、很可笑的事吼、哦、去做那些吼、哦、不应该有的那种举动，很渺小、很渺小的吼、哦、芝麻蒜皮小事，也不要拿起来计较。拿起来计较，你就会觉得你吼、哦，哎，为什么那这个看这袂开吼、哦，而且小看大节芝麻蒜皮小事呢？啊，现在有法都烦恼去行诶，所以讲吼、哦，咱也是吼、哦、看透放下比较好。
真是眼前的人，不愧啦。吼、哦，咱定讲，人会当朋友一世人做伙食饭哦，迄唔是定有诶啦。我定咧讲，你便当炸咧吼，你去台北车头捷运站遐个坐咧，吼、哦、来来去去的人，落车上车落车上车的人，你都看无一个恁朋友，嘛看无一个你熟悉的人啦。你讲啊，台湾遐尼侪人伫遐进进出出，无一定。多一个是跟你知心的朋友，也不一定多一个是跟你交心的朋友啦。哦，啊，就了讲你去台北创啥？啊，就来找阮小妹啊哩。哦，恁台北有小妹有哦，啊，无来找阮朋友哩。结果是几个啊有交往呢，也、啊、无太济啦。但是道亲呢，迄道亲就足济啊。咱即卖吼变成讲道亲较亲哦，家己的兄弟姊妹无亲哦，未去相催哦。会找道亲哦，未找家己的亲人哦。亲人都结结手机啊，甲拍拍，你好吗？哦，你好吗？安尼尔，煞无咧来往了。公老爸老母巴肚生出来，煞无来咧相催呢。等到道亲有来咧相催，哦，这兄弟姊妹煞怎啊等甲袂了？为什么？因为手机太方便了，都是锵锵啊哦啊，也咧话咧啦，因为下载叫有来甲问安咧，哦，就表示讲要好好。哦、我们就是这样子、哦、来过生活、哦、七子也八妹也无相催，等到共修的道亲较亲，为什么讲叫做道亲？道亲道会较亲啊，兄弟啊，吼、哦、兄官亲，吼、哦、啊，恁姊妹啊，吼到尾也嘛无相听，讲兄弟啊，兄官亲啊，姊妹啊，到尾啊嘛无相听，啊是安怎安呢？这是中国文化吗？无啦，文化人无叫咱安尼啦，是咱家己姊妹拢家己放弃啊，放杀啊，甲家己的亲情放弃放杀。所以老爸若死吼，讲死爸路头长啦，死母路头远啊。老爸老母若无得咧，兄弟姊妹就开下哈，散了了啊。吼、哦，等到道亲才过联络，兄弟姊妹无联络，足济啦。我感想很多啦，真的啦，不骗你啦。三清三净三宝天尊，虚无自然大罗三清三净三宝天尊。清三清三宝天尊，虚无自然，大罗三清三清三宝天尊，虚无自然大罗三清三清三宝天尊。
自然。大罗三清三净三宝天尊，虚无自然大罗三清三净三宝天尊。这就是天尊圣号啊，很好听，有古筝陪伴呐，吼。慈莲毕生讲的宫址是咧，佛林观大悲乡三吉村中B16-52号，然后，咱的杨师姐咧甲讲，杨师姐，恁的武松山的还阁有无吼？我甲你讲吼，要问会计啦吼，因为这电话拢因在接的吼。你若要爱直接甲订，直接甲订就好啦吼，直接甲订安尼吼，啊，直接就可以吼啊。虫草王三高宝武松山，虫草王金家人武松山吼，啊，阁这个啊，咱讲诶牛樟芝吼，子实体嘛吼，武松山吼啊，伊个算讲吼，我甲公司套的吼。20组，然后20组特惠，然后啊，都反正恁若要有要食吼，啊，你都敲电话，啊，催会计的，啊，会计的，甲恁啊，甲恁接啦，吼，哦，安尼，哦，啊，都尽量啦，吼，啊，可以的话，吼，啊，恁都身体是咱的啦，我定安尼讲，有型呢，吼，甲顾好，你精气神绝对，逐工都变变叫的啦，吼。每天你就会感觉说，精气神很好，我们人是怕什么？怕我们的金木水火土五行，心肝脾肺身体退化去，退化钙化退化的时候，我们人就身体就这不好那不好，我们一定要怎样，钱不要放在银行，有一天你会后悔，后悔说，我们怎么买来保养，现在怎么在这里生，那里疼，不下去，坐不久，倒也倒不掉，那个时候你就知道说，钱拿来顾身体比较硬，钱可以拿来顾，你就加减去买来顾，不然等到吃坐会的时候，再叫一个来给我们堵，堵来拍日头，这样，那看到就加艰苦而已，所以我们身体现在就是要顾，要顾到身体臃肿，咱不免让咱的子孙烦恼，也免让送的老人，那个安养单中心，身体一定要顾，要安养中心也就要看什么，要看那个安养中心的负责任，会给咱顾好不？现在安养中心呢，跟西门医院的门差不多多了，咱说西门已经有够多了，现在安养中心也有够多。我觉到安养中心啦，吼，这安养中心就啥，因为即卖囡仔生少嘛，吼，就大家，吼，就像我甲送上我去，了我钱开，阿婆拢有存钱，阿爸嘛有存钱啊，吼，老本拢有存起来，就住你的土高你的壁，安尼，就住你遐钱开到完为止，安尼就好啊。咱太贪，那我即卖我就要来保养啊，我也贪去用毒药啊，扫落去，过来，人佫摕咱的钱来顾咱的病，开咱家己欠的钱，安尼欠到要害，身体就唔愿顾，我感觉讲，迄个叫做傻瓜，怣人袂晓顾身体就是安尼，身体爱顾啦，顾身体较爱顾家伙啦。我即马甲你讲啊，这拢是真正爱恁好诶，爱道亲好诶。身体若无用，精神若无用，无好，咱就会退化。到尾啊，钱藏诶，对你嘛唔知。吼，即马讲这项，就未记你迄项；讲迄项，就未记你迄项。吼，目睭嘛未晓顾，目睭除了观视力，就加减啊甲食，加减啊甲顾。吼，应食膏药，加减啊食，加减啊甲通。吼，好物件甲恁介绍，会啊用诶，真正你就捡用。好用，吼、哦！你也看讲啊，梅香师姐71岁，过年要72岁，你行路安尼扑扑跳，就精气神都，伊都是精神好，行路才会扑扑跳，无法度，就囡仔性，
吃老翻囡仔性，吼，啊，只七十人生才开始呢，我即马一岁呢呢，七十一岁我都为一岁开始甲算，我即马甲一岁呢，吼，啊，你都爱有迄、那个吼、哦、天真活泼迄种个性，搁一样就是卖欢乐，吼、哦，啊，都早暗虫草王都甲结落安尼，像我讲早时啊三粒都甲食落安尼，安尼精气神就足好个呀吼，啊，以上这拢算广告啦吼。哦咱今嘛呢吼，咱道教三清道祖呢吼，咱伫三楼嘛吼，啊道祖啊吼，伊嘛是真关心讲，啊咱这道主啦吼，啊要安怎皈依啦吼，要安怎吼，要安怎吼做这个佛力传道，这都很重要的。道教其实是四五千年的历史啊，唔通讲啊道教徒没有成长，没有升等。安尼都唔对啊！道教都爱升长嘛，爱升顶呢，顶金嘛爱下啊！哦，咱讲三年，是安那慈天毕生讲，绝对三年做一届传度，佛力传道。三年做佛力传道，哦，加官进禄嘛。啊，你若有进，哦，三年就进一级，三年就进一级，哦，安尼。所以咱讲初学者啦吼，如果你是一个初学者。哦，咱就讲啊，咱都带领啦吼，无带领的嘛，当入道教啊。咱细汉拢食香火大汉的，拢妈祖保保庇大汉的吼，啊是讲母娘给咱保庇大汉的。安尼呢，咱嘛是同款，咱嘛是成为道教徒。但是初学者如何去了解道教？初学者如何去了解道教？了解道教上好入门的途径就是啥？就是了解道教的历史。了解道教上介好入门的途径就是啥？了解道教的历史以外，其实还佫了解其他的物件。吼、哦，对历史入手，会当对一开始你就获得一个整体的概念。道藏内底有啊，吼、哦，道册足济。慈天毕生讲的文化馆，我收集了，吼、哦，咱黄老师收集足济道教的册，吼、哦。足济道教的册，你若有去甲买一套去看，真正你会讲哦，学到甲得志。吼、哦，咱的这个道教里面的道藏养生学，也够有这个道藏集要，内底面就是甲你浓缩上界好用的民间有咧做的科技，吼、哦，一咧改制这界这所有的科技，点点的科技，拢内底拢有。所以讲，初学者啦，要如何去了解道教？了解道教最好的入门途径就是了解道教的历史是最重要的，因为要有整体概念，你心中有个全貌之后，对具体内容了解、哦、你就心思很多、哦、啊不要说讲、哦、讲开了也无啥啥，讲开了也这也唔捌，那也唔捌，那也唔捌，连你家己拜的神的历史你都唔知，你家己拜的主神历史你唔知、哦、你就甲伊无熟悉啊了。你要对于拜的主神的历史，伊的功过伫对，你爱去效法伊，你对伊才有熟悉呢。伊对你才有真正。吼、哦，咱讲，一个是无形的书呢，啊，一个是肉体，你要来演化这个工课，就是书来教你，你上完嘛爱捌，讲这个啊，这尊神到底伊的历史背景是啥？吼、哦，啊，伊是安怎行功立德也做神，这你拢爱知。哦啊、所以说我们要先了解道教整体的概念，心中要有一个全貌，你要去了解啦、哦、不是只开宫就好，开宫请个菜菜都要拜就好，拜庄严的，你自己也要了解，了解历史最初步的具备判断能力、哦、不至于被蒙蔽而误入歧途、哦、初学的人上好要为这个道教来的宿管吼、哦，四观内底入手啦，吼、哦，伊个篇幅无大，但是语言嘛真粗浅，容易懂，吼、哦，内容很简单明了，吼、哦，伊这概括介绍了道教的全貌，适合反复阅读，吼、哦，然后会当读，吼、哦，道教书，吼、哦，啊，这内底拢总有这吼、哦、人老，吼、哦，这较早的这吼、哦，啊，咱讲道书，吼、哦，会出版，吼、哦，伊这个学术气息，吼、哦。
虽然有较高级数啦，但是伊个伊足容易全面性诶，而且涉及一些具体的理论分析，适合进一步深入了解，且一定爱有道种啦。除了必须讲道藏吼啊，咱伫个咱诶即个文化馆，你入去甲看，好诶，册敢若济呢吼。道藏是了解道教最权威的资料，对道教整体有了基本的概念之后，就可以大量阅读来对、哦、所以说最基本的权威就是什么，就是说古文底子你要好、哦、在道中来对你的古文底来对也好、哦、最好直接读原文加注释、哦、有原文啦，像现在我们有印太上十三经嘛，伊太上十三经有原文，但是伊还佫有注，伊还佫有注解哦，还佫有注解。啊，太上十三经注解以外，你要爱护太上十三经，伊内底嘛有符号你用哦。好、哦，咱即马弘道印经会都印太上十三经附带符。啊，咱也是一个导师，咱也是一个导主，咱也是一个入道的人，遮你拢一定爱捌。啊，你若讲唔捌，你假讲你要开经也真困难。哦，咱要甲咱讲就是安尼。我们、哦、要有那一种、哦、我们说读书不要觉得枯燥、欸、你感觉看两遍、嗯、没什么想要看，其实看了要再看，可以读的一些、哦、里面比较里面比较趣味的比较的这个读物，就是说庄子啦，庄子里面的逍遥游里面你也看了你也感觉说哎呦这里面有故事，所以你看了感觉说嗯较不会度孤，太平公举里面、哦、就像小说里面在说的哦、培养兴趣，同时也可以拓展视野，加深对道教文化背景的了解。所以说道宗除了基本的道人经以外，清净经以外，也有分级七签、哦、你开始去研读，按理说了解道教的途径以、哦、老师带入门、啊哦、人说刚盖道德，要有师父还是老师给你带入门，带入门来刚盖道德哦，言传心教是上该好的，但现在的玄风不正、啊、很多道观里的道士未必是真有信仰的人、啊哦、即使有信仰也未必真的了解道教、哦、寻师难，人说找师艰难、啊、之后退而求其次、哦、退而求其次就是猛跑灵山就好了，找学挑几次啊！啊，灵山猛跑一挂猛唱安得啊！但读册，我就搬团去读；看册，我搬团去看。哦，道教的最高信仰都并不是人格化的偶像哦。你那道教最高的信用哦，你给当作是人格化的偶像，就是讲啊，你看了三清道祖的雕像了，看了母娘的雕像了，都是人偶的偶像，它是人格化的偶像，不是哦，不是今嘛你给雕低高粱的呀，不是安尼哦。道教是多神教，不狭隘，不保守，而且道教最高信仰，啊、哦，并不是人格化的偶像哦，也不是高高在上的力量，而是无处不在，无高低贵贱之别哦。哦、所以咱百姓入用而不知，咱百姓入用，咱唔知影讲这道是这尼啊妙，这个道是这尼啊宽阔。大多伫世俗上的生活上，道教嘛是讲崇高的社会理想。伫儒家内底讲啊，人一定要有官方思想。哦、官方思想哦，内底底本千余年以后、哦，社会仍然是受到道教影响比较深刻。所以说我们这鲁迅先生就说，说人往往争和尚争尼姑、哦、就是说、哦、我们说牙告道你不正道士，懂得处理的人懂得的大半，正是说明了这一点，因为没道啦，其实其他的宗教都是后来的宗教，那是道开先、哦、道教先开先、啊哦、开明、哦、所以说其他的宗教都不能去甲道教吼，讲去甲误解嘛是安怎？因为佛教的囝嘛是道教囡仔生的，还是道教的爸母生的吼、哦、啊，所以讲出家人伊是无去结婚，伊无可能生只吼、哦、出家吼、哦、诶师父甲出家吼、哦、啊，这个哦咱讲尼姑，那不是呢吼、哦、道教是给你根的地方、哦、啊，你讲啊耶稣基督过来咱台湾传教。
过来台湾团购，又团这个啥原住民，原住民很多，但是台湾的宗教理论还是以道教为主轴，哈、哦。道教伊个恩性足济，你要信基督教，咱即卖人信基督教嘛是道教个囡仔，因为因老爸老母哦，因兜嘛是还阁采王爷采妈祖，但是因囝因新妇走个信基督教有无？有，有无？啊去个信佛教有无？有，啊去出家有无？有，去做比丘尼有无？有，因兜嘛是同款了，阁咧采古早遐神，哦，咱细汉拢是受着神的眷顾，受着神的保护，所以讲。道教的神是根深蒂固在咱的心肝内底，不可磨灭的功臣呐、啊。好、哦、啊，所以讲吼、哦，咱未使讲吼，啊去甲憎恨道士啊，哈、哦，憎恨吼、哦，咱是咱做唔到，应该爱改的爱改。吼、哦，咱人无迄个讲啊，大家拢足正诶，大家拢做对。吼、哦，我们说明到这一点吼、哦，道教实际上是极端积极的宗教。吼、哦，道教精神非常感人呐、啊。哦，道教实际上是极端积极的宗教，但是道教的精神其实是非常感人的。但是，哦，只不过近代来讲，为什么说道教不兴盛？为什么道教未兴盛？世间人有足侪误解啦。哦，先来去甲误解，讲儒为天命，修身矣啊；佛亦哈、哦、为此身根华幻化，业不可逃。寿终有尽，道教独欲长生不死，变化回生，其不信天命，不信业果，立空主人，庸人如何在？就是咧讲道教无像儒家安尼讲畏惧天道主人，吼、哦、来讲这个讲究敬鬼神而言之啊，吼、哦、远离艰难的探索之路，哦、所以。人就是修这个八德就好啊，仁义礼智信就好啊，仅仅专注自身生存，也不会吼、哦、强调说因果循环业力无边呐、啊、吼、哦，所以人讲消极的对待，咱人袂使消极对待当下的人生。道教呢讲究的是自强，吼、哦，为什么是自强？是自力更生，是对命运的顽强回击，是抓住今生，着眼当下。抓到今生，着眼当下，永不放弃努力，超越的精神。道教讲修行人需有英雄气概的哈，所以讲道教徒对命运有着深刻的理解，敢于做直面的命运，改变命运的英雄。不但敢想，而且敢做了哈，而且探索出了一条正确的道路，就是道家。所以讲了解道教呢，会体会了道教的精神。啊，体会道教精神之后呢，一定会被其人生观、世界观、社会理想所感动。道教是真正意义上追寻生命本源，以人、哦、超越的宗教，有着无与伦比的魅力。作为中华民族的一员，应该至少对道教有所了解吧。没想讲到这，哦咱总是较早细汉的时阵，咱会拜托你讲，托你讲，咱为着要进五国，托你讲，噶唔是道教啊？是啊，啊为着我要爱钱，我要赚钱，我来拜财神爷庙。哦，啊咱去托你讲庙啊，去求啦，求风调，哎，唔是求风调雨顺啦，哦，哎嘛有啦吼，但是求五国丰收啦，六条好事啦。福德精神是咱的根本，你要去甲求，家家户户拜福德精神足济啦。哦、但是拜财神的嘛足济，咱爱钱，咱就想要拜财神。但咱即卖想要修行，吼、哦，啊，咱这个灵已经开啊，所以咱就会想要找五庙，会想要找母娘，找咱的吼、哦、尊体佛庙，吼、哦，找观音菩萨，来甲咱引路，带一条路。哦，啊，咱即卖的灵界愈悬啊，咱读册人愈来愈济啊。以前无读册阿婆，吼、哦，有灵无唔对。伊会唱灵歌，无唔对。问题伊无法度看册，伊唔捌字，伊只有是用灵来带伊个肉体。啊，咱即马唔是哦，咱即马人高学历个哦，冇学术咧修灵修哦，冇即个吼、哦，咱讲大学，或者所谓道亲咧修灵修哦。啊，修灵修伊是安怎？伊咧跳个咪遐紧，因为伊有为道宗去研究，伊有为道册道学去研究，盖括了道教里面的。轮廓他都懂了，你讲一条怎样个十啊？好、哦，啊你来如果讲
你讲一日啊，伫原地踏步，就表示伊无精进啦，因为伊无法度去甲这个啥道教内底面吼，会当互你了解，即下你先甲深入浅出，先去看一摆啊，好，先甲看一摆啊，吼。也许啦，吼，我定下咧讲吼，我这个国民学校的吼，国民小学吼，但是我也是很蛮用功的，只要我那是暗时啊无上课。我门就关咧啊！伫房间，你唔好看我伫房间咧创啥，我伫房间，我家己在咧看册。我会看书，我会看书，也会研究，哦。然后有时候，哦，睡到三点半，我拢八点半、九点，上加九点半我就去困啦。去困了后，我三点半就，都我家己主动就会精神啦。哦，啊，主动精神要创啥，我就会，哦，练练经啦，然后又看书。看到五点的时候，五点多我就去大殿，哦，去供茶，哦，供茶，哦，啊去，哦，啊人讲一楼二楼，哦，去供茶啦，哦，啊去啊做去清洁一下，吼，啊，等讲，哦，冒供嘛，冒供，我绝对是亲身去冒供的，哦，啊亲身去冒供的，哦，就是，这是我的诚意啊，也是对母娘跟所有的神佛。跟圣母是一种非常非常尊敬的，所以我五点我一定会去敬地，哦，会去整理内底，会去整理大殿，整理好，吼，哦，我就会敬地。敬地了后，就练少西功，少西功练练了了，我就会练我家己的身体，为什么？迄段时间就是我咧创造，就是我咧做运动的时间。我的作息是这样子，吼，哦，但是我有认真哦，啊！但是神父伊先来，伊看到我这个意志力、认真诶这种精神，伊会甲我加持无？诶，我心中挂电池了后，回来我若不舒服，我只要心静落，吼、哦，求花朵仙翁，吼、哦、啊，降一下淡水给我，也是母娘圣庙安尼，食落你就会舒服。吼、哦，我就有重大伤病卡呢，但是你看我的精气神够先重大伤病卡。无成呢，吼！但是就是，咱有灵来做咱的体，咱的元神本身有咧行功，咱家己有咧做，咱家己有发这个吼好愿来咧做。你若身体无拄好，神拢绝对会甲你塌咧，吼！会未互你讲足辛苦的，也不会。所以咱常讲吼，灵，你只要你有提升到跟神能够吼，咱讲同，咱无法度神的神威。哦，咱无都甲伊讲同等，但是我们最起码，咱发出的信号，神接袂着，啊接袂着，伊就会甲咱斗三工。好、哦，这是冥想呢，三十年来啦，吼、哦，今麦要做三十年周期，三十年来体会，就开始做当机甲今麦安尼体会。我觉得真的信仰，好、哦，我们不迷信，但是你自己要用功，你要用功，你就是爱有一个好。哦按我用功的方法，你家己去设立的时间去用功。我相信讲，你将来不管你是读什么书啦，你要读国民大学毕业的，但是你的头壳已经领域灌了很多的哦善知识在里面了，你的哦领域就跟人家不一样，不是讲你国民大学的，英文拢国民大学的，哦，所以哦，我还是要用我的亲身体验告诉所有的。想要灵修的师兄师姐，一定要家己排功课去做，家己排时间去做，啊，找一个最好的所在，好好去共修啦，好好去听道理，好好去听法，安尼你才有法度会精进啦，吼，啊，绝对唔是讲吼，啊，人啊招你来倒位啊，吼，啊，就来遐都，哦，来遐会使啊，无唔对啊，但是我们不能说永远都没有把文化弄进去，只是在。哦、做那种吼、哦，咱讲外表，外表的这种吼、哦，咱讲肢体语言，都是在做外表的肢体语言。我是感觉，因为你未进步啦，会进步就是爱为内来对学术一定爱学啦，过来就是爱有认真家己排功课啦，卖海呆啦。因为我相信讲，每一条能源经济，它绝对能够怎么样？这个能够出类拔萃的，一定可以出类拔萃。我敢给你保证，绝对可以的哈。领兵斗者皆阵列前行，领兵斗者皆阵。
阵列前行，连兵斗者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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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阵列前行。今天的节目呢做到这，因为时间到了吼，在这呢祝大家吉祥平安，身体健康，合家平安。如果需要那样款速查公婆小盘香普灵灯，直接打电话啦吼，还是说我们要参加拜道，如果有时间我们就赶紧报名吼，打电话就好了吼，打给慈天必胜公服务人员就给他接听。今天的节目在这，祝大家吉祥平安，开车大吉，再见，拜拜。列阵列前行，领兵斗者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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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阵列前行。